二手空调的天要塌了啊！因为使用二手空调会有非常严重的致癌风险。这一消息一经发布，可谓是震惊全网。6月2日，根据央视财经发布，消费者夏某在网上购买了一台二手空调，没想到才开一会儿就感觉房间内有一股很浓又刺鼻的味道，而且自己装的空气净化器都直接爆表了，吓得他赶紧把空调给关掉了，随即联系了买家，买家说会联系师傅过来处理，结果10多天都过去了，师傅至今还没有来，商家那边也是直接不回复了。夏某发现自己购买的二手空调不仅声音特别大，而且电费也高得离谱，直接是以前电费的好几倍。为什么购买的二手空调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呢？随着媒体深入的调查，终于发现了不为人知的惊天秘密。在南京的一个二手家电市场，每家店都悬挂着很多空调，售价只需要1000多，比市场的新空调要便宜3、4千块。这么低廉的价格吸引了很多人前来购买。经商家介绍还有一种是漂白过的空调，就是用化学清洗剂把发黄的外表清洗成白色的那种空调呢，价格会更低为了让翻新机更好卖更好看，还得贴上标签和生产日期等信息。这种家电产品在初次出厂时都是需要经过严格的质检环节才会被贴上标签的，没想到在这里居然被任意粘贴，这真的是太吓人了看来是只有我们想不到，没有他们做不到根据一家专门做空调翻新的店家说，给二手旧空调去黄，主要就是用除黄剂，在机器表面上喷上这种除黄剂之后，盖上保鲜膜，再放到太阳底下暴晒，只需要1天的时间就会变白了，跟新的一样好看。据专家说，除黄剂中含有大量的二氧化钛，在世卫组织公布的致癌物清单中，二氧化钛被列为2B 类致癌物，对人体有着极大的致癌风险。而且翻新中使用的清洗剂也对人体有着非常大的伤害，会对中枢神经产生麻醉作用，还可能会出现躁动、抽搐、昏迷等非常严重的症状。对此，一些二手家电商家评论说我做二手空调从来不漂白，就洗干净就好了，再破的话就直接报废掉。还有商家表示，我们以前在旧货市场开商店，几乎每家都是这样洗的，我们哪里知道用的啥，还以为是啥清洁剂，没想到这么毒甚至还有网友说这是市场需求引起的问题，说造成这种状态的不是商家而是买家，就好比菜市场那些不打农药自然生长的蔬菜一样，虽然健康，但是没卖相，导致顾客都不会去买的。所以呢，是买家思想认知出了问题，倒逼着卖家做出市场认可的行为。话虽如此，但是违规违法的行为终究还是不可取的。而且并不是说二手空调不能用没有违规翻新过的二手空调还是可以放心使用的。现在夏季到了，正是空调使用的高发季节，我们呼吁相关的监管部门必须快速出击，从严打击二手空调市场的这种乱象，让消费者在选购二手空调时能够多一份安心和保障。对此您怎么看？欢迎留言讨论。